冒了。咋的？感冒了？你等着。妈，你不给我拿药去了吗？我拿什么药？我去吹口罩，怕你传染我。爸，你太过分了！老陈呐，你等着。还是非凡对我好啊，就给我求药去了。老二，你把这个给他套上，这也太影响空气了。妈，妈，嘿嘿，叫妈，叫奶奶不好使。上去，给我套好了，不想咋样？自己上不来劲儿啊。